我不需要你，闹了这么多日，你还没有消气吗？罢了，既然你不来找我，还是我来找你吧。这事。 谭台烬，你在家关还好吗？有没有受伤啊？我在你经过的御花园里，发现了两颗蒲公英，竟然没有被园丁铲掉，真是福大命大。听说可以用蒲公英许愿，我就把它们挖回来了。希望你回来前不要被我养死。 谭太监，你什么时候才回来？今天有一颗蒲公英变成了白毛球，终于可以许愿了。我希望能如愿以偿，又希望你能平安无事。算了，还是先许愿你平安无事吧。 刚刚开放，就留给你了。等你回来，可以拿它许愿试试。叶希武。 小陨星，我看你跟那个小魔神一样，里里外外都是黑的，身上还这么多痒，跟他的心眼一样吗？不如我就叫你小小进吧，好吧？<笑> 反正你也不需要我，这个黑疙瘩就还给我，你俩一起作伴吧。